今天的视频呢，我们就讲一下如何自己开发那个 WordPress 的插件。那我们知道呢，WordPress 有很多插件哦。那呢，它可以帮助你呢，不用自己写程序啊，就可以达到某样的那个功能。那有时候呢，你可能呢会要自己写插件，那因为呢，可能你有一些不一样的风格啊，或者呢有些功能呢你想达到，而且呢你自己的插件呢可以呢在不同的子网站呢都可以使用。那我们以前讲过了，就是说呢那个子主题。就是说呢，有一些那个 WordPress 主题啊，你想进行一些改动，那我们呢就有个呢，就可以说呢，用一个子主题呢，就进行一些修改。那其实呢，做那个插件呢，也是一个很好的途径呢。就是说呢，你用那个插件呢，就可以呢，对那个主题呢进行很多的修改，而且呢，那个主题升级的时候呢，你自己的插件呢是不会受到影响的。那所以呢，其实呢，自己开发一个插件呢，是一个很好的，那就是修饰自己的网站啊，达到你自己某样风格的那个，是一个很好的那个途径的。那我们今天呢，就看看了如何自己呢开发那个 WordPress 的插件。那在这里呢，我有一个插件，那就是很简单的一个插件。那如果呢，大家有需要呢，你可以去到我的网站那下载，就是这个 download 那个 plugin。那因为我呢，就是想把我自己的网站啊，所有那个内容啊，那些程序啊，都是变成那个插件，所以呢，现在呢，我现在呢就把那个名字就是说 Plugin One，那可能呢以后呢就 Plugin Two 这样子。那我这里呢就自己的开发的一个插件，很简单的一个插件了，就是五张图片了。那跟着呢鼠标啦，停留在某个图片上面呢，它就会变大这样子。啊，我呢是放在那个自定义那个栏目里面。那其实呢和那个文章做成这样的效果了是一模一样的，都是用那个 loop。那我在外观自定义这里。那我就是在自定义这里呢加了一个video session。那其实这不是 video 啊，不是视频啊，它是图片哦。那因为我这个插件呢，是从我另外一个网站，我这个网站呢，就是这个，这些是文章了，那是从这个网站呢，就是拿过来的，所以那个这网，我这个网上是用视频，所以我就没改，不是一样的，就是有五个那个图片啦，你可以加五个图片，那跟着呢就是在这里了，我们可以在这里选择那个图片，我已经加了，所以这里。就已经有现有五个文件了，那我就如果说我加这个，跟着呢就选择这个了，那这个呢就不用裁剪图片了，这个裁剪图片功能好像很不好，那你就跳过裁剪了，就发布哦。如果你想这里变了一个或者 test makeup testing makeup，那你可以加中文啦，也可以，那就发布，跟着发布之后呢。啊、哦，我们就 image carousel，那它就是变，这是我们刚才加的那个图片了。那好，我们现在呢就看看呢怎么样做这个插件。那我们已经讲过了，就是在我以前一个视频呢说过了，就是一个WordPress 那个框架，那文件呢夹，还有那文件的框架是怎么样？那这个就是我那个。网站的名字呢，就是 plugin 嘛，就是那个 WordPress 的文件夹了。那我们记得了，就是WordPress 那个文件夹还有文件的架构。那插件呢，就是在这个 folder 这个文件夹，就 wp content，就是 plugins。那这里呢有三个 folder，有三个文件夹。那就是说呢，我有三个那个插件，我装了。那我们呢可以看一下啊，插件，那就是这三个了，一个是 WooCommerce，还有一个 Security 了，还有这个就是我自己写的插件了。那我们这插件名字是叫这个，跟着描述内容就是说这个插件呢是做到怎么样的功能，还有呢那个版本呢是多少，还有呢那个作者是谁，那这就是说三个文件，三个插件，
那所以呢，就有三个那个文件夹哈，一二三。那这个文件夹的名字呢，你可以呢任何取任何名字啊。那我就是说 CZ Image Style One。那打开这个文件夹之后呢，那其实呢最重要就是这个文件了。这个文件的名字呢，一定要和你那个文件夹的那个名字呢是要一模一样的。就是我这里是 CZ Image Style One，跟着呢最重要的一个文件呢就是和那个文件夹的名字要一模一样。那其实呢，如果你没有这个 CS folder 也可以，没有这个 image folder 也可以，只要你有这一个文件，那就可以了。那因为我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插件了，所以呢就没有什么文件夹。那我们打开这个文件啊，打开这个文件就是这个了。那首先呢，就是啊有这个 PHP 的开头 Open Tab 啊，就是因为 WordPress 都是 PHP 文件嘛。那呢，还有呢，这是一个重要的内容啊，就是这里，这个呢，就是说明了这是一个插件，就是说呢，要让那个 WordPress 知道这是一个插件，所以呢，肯定是 plugin name，这个是一定要需要的，就是呢，plugin name 是叫什么？就叫 image display style one，我们记得呢，就是这个了啊，还有这个描述，跟着呢，version 就是1.0了。因为你有很多时候的更新嘛，不是说它的版本好多。跟着呢，description 就是描述啊，你可以有很多的描述都可以。它就是说这里呢，display image in Hover Carousel。那可能呢，我可以呢，就说图片，哎，图片显示。看看会不会显示中文好，这个可以显示。那我们可以呢，就是说呢，描述一下这个功能呢，是要达到什么目的？跟着呢，这个作者是谁了？那就写上你自己名字呢。那如果你有自己的网站呢，也可以写。跟着这个 license URL 这个呢，就是固定的了。跟着 test domain。那我 test domain 呢，我就用了那个我的网站的名字啊，就 plugin 这个，就 test domain。那这个部分呢是一定要需要有的，就是是 plugin 那个 file 那个格式，插件的那个文件的格式。那跟着呢就是这些呢就是我的那些的 code 了。那我这里呢有那个 CSS folder，还有 image folder，因为我有一些那个 style，就是呢我的那个 style 呢，就是说定义了它的宽度是多少，高度是多少，还有那个padding 是怎么样子，那这些呢都是你自己自定义的，那我呢就把它呢就放在了另外一个文件里面，就是这个 style CSS。那就是这个 image 大小多有多宽啊，那个文字有多大啊，这样子。那其实那些是一些修饰的 CSS。那可是呢，因为有这一个文件的存在啊，所以呢，我们呢就是需要呢用这个 function，这 action 去告诉那个插件啊，去联系上这个 style CSS。那我呢就是在这里呢，就是用一个 action 啊，就是 wp occur script。那这个是 WordPress 的那个 hook，其中的一个 action hook。那就是说呢，要让那个文件呢知道呢有一个 folder，一个 style CSS 呢，它需要使用。那这个 plugin dir url 呢，就是这个插件的那个文件夹的 path 那个途径。所以呢，这里呢就是指向这个 style file。那呢，我们呢还有一个呢，wp register style，就是说要 register 这个 style 了，就是让那个 plugin 使用这个 style 文件。那其实呢，这个 function 呢，这个 action 就是说呢，register 这个 style file，就是这一个目的。那跟着呢，我这个我这个插件呢，就是运用的不是那个文章嘛，因为呢，你可以文章也可以
变成一个图片呢，这样子呢来显示的嘛。可是呢，在这里呢，我就是放在那个自定义项目里面。那如果以后呢，我其他的插件呢都会是使用文章的，就不是使用那个自定义了。那自定义呢，就是说你要在这里填写那个上传那个图片。而且呢，那它有限定性的，只有一二三四五五个。那你可以自己上传、更换你的图片啊，跟着呢还有显示你的文字，那就是这个文字了，然后 testing 这些文字啊。那怎么样让那个 WordPress 那个插件呢知道我有这五个项目呢？那就是呢在这里，就是这个方式，这个 Video Front Page Customize，就是这所有都是了。哎，就这一个大片，customize register，那就是呢，首先呢，就是说我要告诉那个 WordPress，我要在那个 panel 有一个 panel，就是叫做 video session，然后就是这个嘛。我不是说不，我们刚才看了哦，在这里其实可以改了，我就说这不是 video session 啦，我就是 image session，那就立刻就会变的了。这里也不是 framework 了，就是 plugin。那其实呢，这也没什么关系了，因为我以前呢，那个网站就叫 framework 吧，那个 test domain。那其实这不是太大的关系啊。那你可以呢，就是这个 panel，就是那个，就是这里了啊。哎，我们现在可以改一下，refresh 一下，就可以看到它就变的了。我没有 save 啊，没有 save，那这是 panel 了。那进入这里面呢，就是叫什么来着？section 啊，就叫 section。这就是五个 section 啊。那 control 就是打开这个 section 里面呢，有些什么 control？那我这 control 呢，有视频啊，还有图片啊，还有 header。那我们可以看啊，这里呢就是video 啦，视频啦。那这个呢就是图片啦。就是不同的 control 有不同的那个 setting 哦，那就是 post image，还有一个呢就是 header 了，就是那个文字，所以 control 也有那个设置是什么样的嘛？那这个呢，整个一大片呢，就是定义那个五个那个 section，就是这个意思。那这个 cover 页其实是不用的了。这个不是在这里面，这个 current 页呢，就是说呢，你可以把这个 current 页呢放在你那个页脚啊，也不一定页脚了，任何地方啊，它就会显示当前的那个年份。那今年呢是2022年嘛，那你呢把那个 shortcode 呢放在那页面呢，它就会显示当前的那个年份。那如果是明年的话呢，它就会自动变成了2023这样子。那其实这个不相关的，和这里是不相关的。啊，不过放在也没所谓，我们可以一会儿看看，是怎么样用的也可以。那我们讲了这两个方式呢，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这个，这个就是呢，就是说呢，要怎么样子显示出这五张图片，它呢就是用这个 loop，for loop。那其实呢，如果我们这个不是图片，是那个 post 的话，是文章的话，都是一样的，都是用这个 for loop。就是说呢，因为它呢每一个那个循环啊，每一个文章的循环都是同样的风格，同样的那 style，那所以呢它就是 loop。那在这里呢，就是它因为有五个图片嘛，所以呢就是 loop 5 times。跟着呢，就是这就是那个 class 啊，就是在这个 CSS 里面呢，定义呢是怎么样子显示啊，所以呢是要使用这个 style CSS。那在这个 loop 里面呢，它就是说呢 get theme mock，就是说呢要拿这个 poster，这个 poster 就是图片了。我们不是在这里定义了吗？定义那个叫做 poster 哦，叫 poster。所以呢，它就是说呢，要抓取那个图片就显示出来。跟着呢就是这个，WP get attachment URL 就是那个图片的 URL，因为你有图片的 URL，它才会显示出那个页面的嘛。跟着这个 get theme mock video header，video header 就是这个了。
我们定义了那个 control 的名字就叫做那个 video header 啊。那所以呢，就是说呢，这一段呢，就是显示一张图片，还有这个那个文件，还有那个文字。那因为呢，我有五张图片，所以呢，它就会 loop five times，LOOP，就是循环五次。那我们现在啊，就看一下啊，怎么样子使用这个插件。那你写完那个插件了之后呢，如果你想重复使用到你另外一个网站的话呢，那你就是把它 zip 了，就是 send to complex zip，那就是这个了。所以我已经上传了。那我上传了，在这个网站你可以下载。那我们现在下载一下。那下载之后呢？就在那个 download folder 里面哦。那我们呢，确定你自己，假如这个是我的那个新网站了，那假如说我想换那个，因为我觉得这些主题呢，宽度太窄了，我们呢就用这个 Hello Elementor。那跟着呢，这个 Hello Elementor，那这就是那个页面了。那我们呢，想把它就放在这个页面哦。这个是什么页面啊？哎呀，我们自己创建一个页面吧。哎，New，我们就叫 Image Carousel。那跟着呢，那个 Code 呢是什么呢？它其实呢，那个 Short Code 呢，就是要这个。这个名字呢，你可以自己自定义的。那我们呢，去到那个，在这里 short code，那就是一个括号跟着那个 short code 的名字，跟着就 publish。那 publish 之后呢，我们呢去到 appearance customize 这里哦，这不是中文哦。哦，我没有 activate，我们还没有上传呢，我们要 add new upload plugin choose file，我们去到 download 这里，就上传一下 upload plugin，跟着就 install，跟着呢就是激活了。激活那个，那这就是我们上传的那个插件啊。我们去到 Appearance Customize 这里，那所以呢，就 Video Session 跟着打开这五个那个 Session，跟着呢就 Select Image，那就是你选择你自己想要的那个 Image 了。Makeup。这些图片呢，就是尺寸好一点啊，那就是我已经上传的那个，我一下子下上传了五个先，那个人呢在这里 select，不用 scoping 了，那我在这里说那个，化妆，化妆衣，这样子。跟着呢，publish，那是那 image，那我想要这个，不用 crop，跟着化妆二，那就是把这五个都填完了。那其实呢，用那个 post 啊，文章啊，会好一点，就是说做这个插件。那不过呢，我要这个用的是那个自定义栏里面。四，那好，就是
我们现在呢，就是上传完那个5个图片了，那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那，哦，我们是新建的一个页面哦，是叫米什么什么，是叫这个 Image Carousel，那我们就 view 一下吧。那就是呢，这就是那个插件的activate 之后那效果了，因为我们刚才没有激活，所以呢就没有什么显示。那这个那这个 short code 呢，你可以在所有的不同地方使用，你可以用 pose 啊，也可以，就是说呢，你可以加在那个 pose 里面，就是文章。那这就是说你怎么样子用这个插件了。那其实呢，最主要呢，就是说呢，你要去参考那个 WordPress.org，它那个 documentation。它有很多很多很详细的教材啊，就是说呢，教你怎么样去做某一样的事情、某样的任务。那所以呢，其实呢，我也是在那个 documentation 去看了，就是说知道这个呢，这一整大片呢，就是在那个自定义里面呢，这个 function file 其实就是一个插件。一个大的 function file 啊，你就可以把它呢详细分成了，就是说不同的那个文件，就可以呢每一个不同文件呢做不同的事情，那就是呢不同的插件了。就是说呢，那好像像我这个显示啊，就是那个 dashboard 啊，就是这个 dashboard。那因为有时候呢，你想自己这个 dashboard 就是这个前台啊，显示其他的内容，那你就需要 customize。那这样子 customize 的时候呢，你可能会用插件。那如果呢，你想看一下那个我里面的内容啊，你也可以去下载这个插件。